我给你拍一个影片留念，你就直接往前走就好了。要不要回头看一下？小心哦，好，慢慢走。哦，好，你到炮台了。这是我们今天走过最危险的一段路。边走石头还会滑下来。对，边走石头还会滑下来。应该是攀登过了。对，应该攀登过了。阿哲成功，耶、yeah! ！